哎，谢谢，我是你老哥。很抱歉你的生日我不能陪你一起过，但是我准备了一个小小的心思。Very proud of you， 很为你自豪，真的。就以前见你都是一个小屁孩，现在你是个大姑娘了。希望你可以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幸福健康。就是这2件事情，老哥祝你的幸福健康。Happy birthday！Happy birthday！ 谢谢大家今天给我过生日，生日快乐！